的发生是随机的，没有什么规律。一旦涉及非线性，预测的难度就提升了一个维度。此外，现阶段我们也缺少必要数据的实时监测。天气之所以可以预报，这是因为有着大量的仪器在实时监测着温度、大气压力、湿度等各种气象要素。但是与地震相关的数据，地壳应力水平、应变水平、能量积累程度等等，我们目前的技术水平还做不到实时监测。所以我们能做的就是通过捕捉地震前的异常现象，比如水位异常、动物异常、电磁异常等等，进行简单的临震预测。但是这种方法并不稳定，因为并非每个异动都会发生地震，也不是每次地震前都会有异象。不过人工智能技术的到来让事情有了转机。据美国媒体报道，美国已经有科学家利用神经网络技术在地震预测方面有了突破。神经网络模仿了人类大脑中的神经元网络，是一个复杂的学习系统，